I want to also 我还想再探讨一下关于如何来训练一个学徒和一个门徒，那不是用传统的这种教学的方式。我的意思是什么呢？我们在座的大部分人都去上过学校，接受过学校教育。正式的学校一般你早上就去上学，有老师在讲台上上课，然后你回去写作业，然后就回家。这种模式可能一直到大学也是这样的，所以这就是一个学校教育的模式。所以学校教育的特点呢，就是它主要教导的是很多抽象的东西，那它沟通知识的方式呢是透过语言，就是透过语言的交流。所以呢，这些上课的专家或老师就是他们对他们的领域呢比较了解的，知识比较丰富的。这些学习者呢更多是比较被动的，他们就只是听，当然也希望他可以做笔记啊，他可以有些想法。但是整体上来说呢，学习者就是在接受信息，或者对这些信息呢有一点的反思，有点互动。学习的场所呢，基本上就是在学校里面，但是呢，这个和我在学校学习到的内容来去应用的地方呢是分开的，就是说呢，我所要应用的知识呢不在我的学校里面。在学校里面，学生之间的关系呢很多是竞争的关系，就是哪个同学呢他得的分最高，他的这个考试考得最好。那么这个教学的评估呢，也主要就是透过考试和测验，就是说呢，学生可不可以呢重塑我所教导的这些抽象的知识，你可不可以呢重新再把它复述出来，就证明你学会了。所以对于学校所学习到的要合适的来去使用来去应用，当然我好像讲了很多负面的哈，但其实它是有很多合理的地方，尤其是去交流最基本的信息啊。如果你只是透过实践呢，很难去学习到核物理，对不对？必须要有人来教导你关于核物理的理论。这种模式可以更好的来教导最基本的信息和不熟悉的概念给这些学生，尤其是当老师比较缺乏，或者是这个学习是比较标准化的时候。所以我们现在在这里的一个上课呢，就非常像传统的教学的这种学校模式，就是有专家呢在用语言来和你们交流，来传递这个信息，然后你去想有去反思这些听到的信息。所以我们先是在学校里面，我们没有说在教会里面，然后说接下来你就可以去撬别人家的门去讲道了。但是如果可以触及到更多的人呢，这种方式呢反倒是比较有效的，因为谁也不知道会有多少人可能几百人或者几千人或者上万人可以看这个视频，所以你不知道这个视频录出来之后呢可以能够触及到多少人。所以透过专家来去沟通这些信息哈，给更多的人，那这种学习的模式是挺好的。当然这种模式呢，它的问题就在于呢，它只适合去沟通呢更多的理论。比如说如果我是一个化学老师，那么我就要教很多化学的理论，所以呢要掌握很多的理论呢对我来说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对于属灵的领袖也是一样，那他需要可以教导别人，可以能够对圣经有很全面的把握，还要对原文的把握，比如说还有在文化里面如何做不同的施工，比如说辅导等等。但问题就在于呢，这个应用呢从学校到现实怎么实现是个问题，但是学徒的模式呢是完全另外一种情况。学徒的模式呢并不是聚焦在理论，而是呢更加的实践和应用。所以比如说那样一个化学家，他有很多的理论所以他发明出来一个世界上最强的一个胶水但是呢他在这个过程里面他需要理论的支持。但是门徒的模式呢更多关注于实践，比如说我们探讨修理汽车我想去学习如何来修理汽车，你要训练更多实际的技能，当然了你要需要一些理论的支持，因为现在的汽车也很复杂，但整体上来说你更需要的是一种实践的技能，这种能力。那修车的方法呢很少都是语言性的，你很难为了学修车在课堂上学个三四年很可能呢你是要待在一个修车厂里面车库当中，你要去看不同的位置可能最开始修车的时候你需要看一个
这个高级的修车师傅，看他是怎么来做的，你要去观察，你就是去观察他们，看他们怎么去完成这些任务。那这个修车的老师呢，他并不是一个专门传授知识的人，而是更多用他自己的行为、自己的模式来展现出来该怎么做。那么学徒呢也需要更积极主动，因为有一天呢，这个老师会跟你说，你自己拿着扳手啊，你先去自己做吧。那你也看到我怎么做了，现在轮到你了，你去把这个车修好吧，是不是呢？那我们并不只能坐在教室里面，那这有辆车摆在你面前，对不对呢？那等你做完之后呢，评估就是这个车能不能启动起来。所以呢，这个评估并不是一个考试啊，说啊我知道该怎么如何使用扳手。那这个测试怎么样才能知道它通过了呢？就是这个车跑起来了，它跑得更好，对不对？就是你把它真正的修好了，所以这是非常实践的。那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呢，也是比如说你在这个工作里面呢，更多呢是一种合作性的，而不是一种竞争性的。这里的应用呢，也是要发展实际的技能，你实际的经验的获得也是就透过这个有经验的导师呢来指引你的。所以你要能够学会修车，必须要有一个修理工能教你该怎么做。当然你也可以尝试自己去摸索，但是更好的方式呢，是一个好的机械师呢那实践给你看。所以我们看到有两种不同的学习的模式，那他们的目标也不一样，都是挺好的，那只是目标不同。那问题来了，这两种模式呢，哪一种是最好的来去训练本地教会的同工呢？我想这个答案应该比较明显，就是更主要的呢，应该是透过这种学徒的模式。那我们的查经小组呢，可能更多是这种传统学校的方式。但是如果我们真的要培训人们，他们可以有好的施工的技巧的话，我们就需要更多的来聚焦在学徒的模式之上。但是由于大部分的牧师呢，他们都是受过这种学校式的传统的这种教育，不管在学校还是在神学院里面，所以呢，他们就会很自然地认为在教会里面那也要用这样的方式就好了。但实际上不是的，正如我们用不同的方式去培训一个化学家和培训一个机械师，在教会里面我们也应该采用不同的教育的模式。我们是要想训练人们呢有更多施工的技巧，比如说带领儿童的小组，还是说要训练人们呢培养他们更好的解经，去解释圣经里面的难点呢？所以你了解我的意思，很多时候教会会忽略学徒的这种模式，但事实上采用学徒的这种模式是最容易帮助教会倍增的。因为每一个人呢，他都可以去模仿别人是如何做的。TV Seminary 是一个非盈利项目，我们为着共同的目标一起努力，为使基督徒装备在全球范围内成为可能，并培育良善的仆人式的基督徒领袖。您有这一特别的机会，可以通过祷告和经济上的支持参与到这项事工中。获取更多信息，请访问 tvseminary.com。